那今天这个可能讲不完了那这个部分的话，我就不要再讲什么因为这个刚才里面有大部分我都有讲过了。那这些符号里面就趋近于这个代表它的意义有些是子红线的微，那它里面它是怎么计算的？一共一个 R1是一个效力，那是一个单位那是它的公式是这样子所计算出来的。它里面还有这些东西，那这些东西里面是透过一个公式里面把它计算出来的。那把它计算出来以后，它的系数就是热量的计算的系数鱼肉蛋白质它要乘以4.29，那就刚才我讲过的那个 x 平方加2s 乘以 y 加 y 平方就是那个就是一个系数那什么比方 2sy， 那你的蛋白质系数就是4.27乘以它这个你没记啊，我来看看你比较少那等一下我再很简单的告诉你这个就是系数那为什么这个东西这么来你总是要了解一下它是这样子的蔬菜等等这都有类型阿法这就是阿法 T1 就代表它一个效力，这是维生素1它这个就是这样子计算它就是一个公式。那为什么要用mg？ 它就是一个毫升就好像刚才我谈过了 ，s 平方加2x 乘以 y 加2s 加2y平方就是一个公式的意思那2也可以用1.2那也可以用4.9那个就是它的斜线它的斜率就是它的系数的意思了。当你把 x 多少它的平方，那再加上2s 或是多少的 s， 那个就是产生它的斜率。那这个部分里面就是这样。那这个资料这个我刚才有谈到，为什么我们的营养成分不需要送到 SGS 里面检测因为检测一次要5万多块，最重要的原因就是不是5万多了，5500一样啦，几行你里面有好几项，那个加给做个几年因为营养标示它允许它的正负不差，所以说你不需要任何一个食品都不需要说，我今天买啊，妈妈在我就去验因为卫生署的那个卫福部它里面的资料库里面，它已经帮你取样了。你今天来做出这个公式里面，它是经过 A、B、C 3点不同时间点移动5下，它是到哪里取样的从松青超市从什么地方取样的，然后所做出来的 average 大概就是这个然后计算公式出来，所以它允许一个误差值所以我比方这样，每100公克的固体或是液体它所的这个营养素不超过4大卡它计算出来的话大概就是允许值大概就是这样不超过4大卡那4大卡也没有多少那有些东西是多的，有些东西是少的
没有，我们现在从草案以及到它的内容标示，那大部分的话就是这样。那我现在要告诉你们怎么样去使用，去计算。我现在先讲这个卫生纸福利部里面这个食品安全卫生这几样的产品。那第一样里面有水果、加工调理食品、肉类、豆类、乳品、油脂，那以及到坚果，坚果类蛋，鱼贝类、菇类，嗜好性饮料，就是咱今摆咧吃的迄款饮料。那以及到谷类、蔬菜、调味料，淀粉、藻类、糖类都有。那它第一个东西里面，我这里有1、2、3、4，那每一个单元里面都是一样的。那它第一个，我们水果类里面它谈到的是什么呢？第一个里面他所谈到的，就是，刚才是水果，它里面有文旦、白柚等等，它有非常多这样你要记得那这么多里面，它第一个里面所谈到的，基本上大部分就是我们7大成分那7大成分的话，第一个就是热量。那我们从这里来看，那文旦，那我们先不用文旦我们用我们的姜好。我们的那个总干事在这里用姜好。我看到了，76，我也是0.77。那杨桃有2种它有杨桃，因为杨桃还有水分。那还有它里面有做了2个资料库里面，另外一个叫杨桃干。那杨桃干的话，你看到杨桃它的热量只有35公克，那为什么杨桃干会有308公克？那很显然，那么你讲，对，因为它一定是腌制品，一定是腌制品它腌制品里面它应该也会有解释，只是我们现在没有时间给它解释。那我们先来看它第一项的话叫做热量。叫做热量，它热量有35卡，那请问它是不是很健康？它当然很健康，因为它热量很低它热量很低那为什么它热量会低？很清楚因为它的水分含量有90%100里面，杨桃里面它有90都是水分，所以说它的热量是低的。那猪蛋白呢？每一样食物里面它都有蛋白质、氨基酸的储存。等一下我会让你看到那个氨基酸的储存。那杨桃里面它的粗蛋白，所谓它的氨基酸里面只有0.8，非常低。那吃脂肪只有0.2，也非常的低。对，理事长，等一下我再打电话给你。方法。那碳水化合物它有8.6，碳水化合物8.6是不高的。那粗纤维0.4，膳食纤维1.1那其实它拥有这些东西都是好的物质，但是问题是说它的含量是比较低的，因为你要吃的更多才能够达到你想要的膳食纤维。那比如说的话，你知道说我们其他的东西，举个例子，榴莲它的膳食纤维就比它高了，对不对？那换句话说，你要达到4.4，那请问一下的话，你要多吃多少杨桃？对不对？它含有这些物质，但是它相对其他物质的这个成分它是比较小，跟一般的食物，比如说凤梨大概是5点多了，
哦5点多。那换句话说，你吃100公克可以得到可以得到5公克的膳食纤维。那你这个东西同样吃100公克，那你只能够达到1.1公克的膳食纤维。哦，这个不是我写的，这是卫生署，所以讲我不是讲你的物件歹，还是讲你的，我现在纯粹只是这个东西有好有坏。哦，那东西但是我们制作出来是要得到哪些我们想要的东西。那你拥有知道的这些东西，那我想要把这些东西变得更好，那你必须要以什么东西一起来治？好，安尼你知道？好，那我们再看它维生素效益。它的维生素效益 A 只有1.3，其实不高。哦，比跟南瓜比较起来，那就天差地远了哈。那它没有维生素 E， 它没有维生素 E 那它其他的维生素的含量也不高。维生素的含量，比如说它维生素 B1， 这个都0.0几而已。维生素 C 比较高一点，它拥有26。那钠含量是 B， 只有11毫克。这个 OK， 这个是不错的一样的产品。但是它的钾有100，那100好不好？那钾100应该是还不错，还不错，它的比例还不错的一种水果。钾有钾的用途，那你看其他都是一点点而已，其他一点。来，那我再让你看，用杨导里面来看。刚才看到的就是我们基本上的7大要素，那现在看的就是它的脂肪吃组。来，让大家仔细看，这里面有一个吃脂肪，吃脂肪就是刚才我们那个第一个资料库里面的，那我们也把杨导找出来。找到了，杨导，它的吃脂肪就有0.25。来，那我把它缩小，我们来看。有没有0.2？有哈，有了哈。那这个把它关起来，我们再看这个。那这个0.2就是它的脂肪含量，那的脂肪含量里面是由哪里来？里面是不是有饱和脂肪酸？有没有？那因为它里面，因为全部都是零检出，所以它里面它是不含不饱和脂肪酸的，它只有0.2的饱和脂肪。植性里面也有饱和脂肪，所以说它的粗脂肪里面是含量是非常少。那其他的东西里面，它是由这些东西里面所组成，但是问题是说无法计算。刚才我里面有告诉你，里面是不是0？那里面是有一定的条件的，它所以说里面全部都没有，它可能就是无法计算，所以说就空白。它里面所含有的，你的杨桃汁你里面的含有杨桃汁就吃脂，吃脂就每100公克里面它只有0.2克，所以很少。来。那这个部分的话，我们看到脂肪酸那我们再来看第2列这个就是蛋白质。那这个蛋白质这里所写的是总量，蛋白质是由什么所组成的？就是由这么多的酸，有这么多里面所组成。可是老师，请问一下，你是说你那个蛋白是后面这些所组合，可是后面这些都没有数目字啊？粗蛋白，这些不需要写。检测不出来。那检测不出什么？没有啊，它没有。很少啊。它就是微量啊，它不需要写，那你可能就写就好。教授，那这个茶粉呢，可以查出它的说木质啊，还是？等一下，我再用绿茶，给你看。技术。检方。
杨桃0.8，它里面含有蛋白质就0.8，那0.8由哪里来？就是这些东西里面的。那因为它前面用1，就是无法计算，很小。那这直接它煮才0.2，一点点而已。好，那我们再来看最后一项，书中的脂肪，它含有单元不饱和脂肪与多元不饱和脂肪。那我们的吃脂肪里面有饱和脂肪，也有不饱和脂肪，但是这些为什么有单元不饱和？那只有在几种食物里面有。刚才我已经有讲过了，只有橄榄油里面是有。那我们来看你的杨桃里面那有的东西只有这几样。下面。不让我是要从头让你看。你看，全部总量都是你，对不对？都是你。看到了。来，杨桃在这里，都是你的它里面没有蛋白质，里面没有蛋白质。那我们这些水果里面有几样有蛋白质的呢？不是蛋白质，是脂肪酸。脂肪酸，那脂肪酸就动物中里面的脂肪脂肪酸椰子粉里面有4比4比，那它怎么样去计算？它里面的单元与多元脂肪酸里面它是占比例，比如说你的脂肪是100，但是你的不饱和脂肪里面是30，那换句话说，你的70是不饱和脂肪，它里面所占的单元不饱和脂肪是占34%，那你就是70乘以34，就等于你的数据单元不饱。那其他的呢？其他的就是不饱和脂肪，还有在好。听了，那你听不？这里要数据出来，因为这样。没有关系，我会用实例跟计算给你。可以这样讲。现在那个体验片太小了。没有这个简单我跟你讲这个现在所讲的就是不饱和脂肪，不饱和脂肪只有几种食物有而已，它有不饱和脂肪里面它有单元饱和脂肪，这个多元饱，对不对？那你的饱和脂肪里面，如果说你的脂肪是100公克，那100公克里面你的饱和脂肪里面是30公克，对不对？那你的饱和脂肪就是30，那你的不饱和脂肪就是70。那70里面，因为有一些特殊物质它含有单元多元不饱和脂肪，像这个视频里面它有31.74，那你就用70乘以31.74啊，对不对？那你也可以用70乘以0.31嘛。0.3174，那就等于你的单元不饱和脂肪里面就有这些东西了，因为你的不饱和脂肪里面，你的单元不饱和脂肪拥有这些这么多。安怎简单？这个是很简单的。来，那我们的杨桃里面就讲了来，现在靠会理会理。你注意听啊！你不是说要看你的立场，那我讲你总是要听呢。你希望说我很会算的。来，这个绿茶包，因为在卫福部里面它没有绿茶股，但是它有绿茶包。绿茶包跟绿茶股是一样的，因为它是粉末，它不是液体。它如果告诉你是绿茶茶汤，那就不行，因为它里面含有水分，它是泡过的。那我们的绿茶包里面就是绿茶股，那你怎么样去计算？那当然的话，我们看你打最好，你看绿茶它是不是一个很优越的食品？我告诉大家绿茶包它的热量绿茶它的热量有359大卡，KCA 的它的蛋白质有22.2，有没有比杨桃多很多？它的脂肪
就是它氨基酸里面只有6.4，碳水化合物有62.1，上重要的这膳食纤维哦，膳食纤维刚才有告诉大家有什么好处了嘛？哦，那个为了讲它可以吸收血脂肪，哦，降低你的三酸甘油脂以外，它当然的话就是增加新陈代谢嘛，它可以让你们的饱足感，让你因为吃这个你不需要吃太多的东西就会得到，有一种让你不要吃太多的意思。是老师，茶包跟茶汤是什么意思？茶汤的是一体的，伊就是它变成绿茶饮料，绿茶饮料，你也讲啊你。